误以为 Indonesia 是印度 不是哦 Indonesia 是印尼 哦，他们非常的慎重的来跳这一段舞，我们再一次给他们热情的掌声鼓励鼓励。 这一段印尼舞蹈叫做 Saman， 源自于印尼的雅济神，意思是要我们赞赏神的恩泽，通常作为迎宾的舞蹈。所以今天代表我们印尼同学，欢迎所有校外，不论是校内还是校外，还是我们茄东地区的所有社区朋友们。 用这段舞蹈来赞赏神，也赞赏大家来我们中华大学二十周年校庆的分享。这段舞蹈呢，开始呢跳得很慢，但舞者每隔一人或起或伏或弯腰，纵管如我们大海的潮起与潮落。 这代远从贵，永从这个远方来的贵宾们。 海花一般，海浪一般的，一阵一阵的扑向前方。
有非常多岛屿的国家，所以这迎宾舞呢，用这个象征海洋的方式来介绍从远方来的贵宾，让他们感受到一道音乐。这个看到这一段民族舞蹈，就会想到，就会想到海洋，想到印尼是一个非常多岛屿的海国。这一段让我感觉好像在 Michael Jackson 的舞蹈里面有看过，掌声鼓励鼓励。连起身都非常的慎重，来，人们都不留，再次热情的掌声鼓励鼓励。我们要一个一个自我介绍一下，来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你叫什么名字？Okay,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from Indonesia, Inni. Indonesia. What your name? My name is Changli. Changli, 掌声鼓励鼓励。Thank you. My name is Iha. Iha, 掌声鼓励鼓励。Hanli. Hanli, 掌声鼓励。My name is Smoha. Smoha, 掌声鼓励鼓励。一广掌声欢迎。我是古森，古森掌声欢迎。我是艾宝，艾宝掌声鼓励鼓励。我叫丹尼，丹尼掌声鼓励鼓励。来，原地留步一下，因为刚刚呢他跳了这些民族舞蹈给我们大家，可不可以示范一个简单的我们可以学？ Easy easy dance， can you teach me right now？啊，第一个动作很慎重的跪下，然后伸双手 ，two hand， 但是我要拿麦克风，two hand， 这样子，拍第一下，交叉，哎，跟错手交叉，再回来，再拍第一下，双手合十，哦，再收一下。OK， 在这边，在这边，再交叉，再回正，他认真了，掌声鼓励鼓励。刚刚台下这边笑得很开心，对不对？没什么，没那么简单的。那你是 Danny， 往前一步。他刚刚教了我印尼的舞蹈，现在我要教他台湾欢迎印尼国家不那个别的国家贵宾的舞蹈。Do you know 原住民舞蹈？ Look at me. Right foot. 一、二、一、二。二是这样。好，三、四、一、二、三、四。好，手 hand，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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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二、三、四，好，一起来哦 ！One, two, three, four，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啦啦啦，都一样啦，嘿呀嘿，那不完。